给风房装空调了，让你凉快凉快。哎，风房的风声直热。哈哈，兄弟们又来活了。前面那个大哥说那个风场前天搬过来的，今天又来了10多个活动风，把那个风场搞得稀乱的。现在什么情况？我们你看，刚才在那里去那边上那个风枪去了。好了，来了10多个了。这带礼物啊！快点，什么情况？哎，这里，够找不到嘞。来，这里，别打蜜蜂了，出来，出来。哎，这个挺乖的。哎，好猛！赶快吃啊！摸你。大家好奇这个蜜蜂是怎么攻击马蜂的？就是围成一个球，然后利用这个温度把它热死掉。这些小蜜蜂也是牺牲的，为了这个蜂群啊，这些小蜜蜂它甘愿就是牺牲自己。那边打农药，集体防御模式。选择个就位。走你！确定位置。对，看到了，再去领着带。看到了，看得清楚了。啊，全都回来了，谢谢你啊。感谢。走，带你喝烧酒去。你光头最大，烧酒你先喝。要不要趁着军哥的光头再来一下？回来了，烧酒都不喝了，不喝算了。哎，这个辣椒真的好嘞，高山辣椒有特色。这底下调的是这样看。哎，你看5辈子调的挺好的嘞，这个马上就5辈子烧酒精了。同志们啊，我们期待了1年的5辈子大概9月中旬的时候啊，我们就会采集今年的第一批新鲜5辈子啊，大家敬请期待，是吧？只有在这种大山之间啊，那个5辈子啊，那个流蜜量才比较大，比较纯。来了，再看啊，嚯！这个帮忙军哥开路先锋，去确定一下蜂窝的位置，我再下去。看到没有？这个黄色朝天的这个花全都是5辈子啊！你看这里好多，你看，整个山坳里面都是的。杨子什么？好，来的。可怜啊，这么点。天气这么热，给马蜂装空调了，给你装空调了。哎。你凉快，这么热，瞬间结冰啊！这一瞬间就碎了啊，它不会再活过来了，已经冻成冰渣渣了。来，这个，好，哈哈，拜拜啊！这个尾针都钉住了的，全部结冰渣渣了。这个空调效果蛮好啊，马蜂很喜欢。好，先请他们喝烧酒。
好了。祝你家门口，请你喝烧酒。祝你，啊，这没几个了，直接挖，直接挖。哎，还有这么多，哎，空点还没装完的。这点都不要了啊！哎，哇塞！哎，这么个小饼饼，老狗呀！老铁们，这个就是中国最大最毒的马蜂——金环虎头蜂。一大道金环没有？就这种黑黄相间的，剧毒啊！你看到尾针？哦，想打别人蜜蜂啊，请你喝烧酒。现在的任务就是把那个剩下的一些脂肪给它清理干净，这地方一个都不能留，而且走的时候还打药。会有的粉丝跟欢子说想看一下蜂王吗？这个就是蜂王啊，你看它那跟脂蜂的对比，这个头应该相差了好几倍。蜂王全身发黑，然后屁股尾部比较大，像这种啊，一天可以产几百个卵的。给蜂王装空调啊！让你凉快凉快，哎，让你打蜜蜂，打蜜蜂，打蜜蜂，打蜜蜂。蜂王的风声直热，蜂王表示很凉快啊。看着，结冰了，不要了啊。好了，我们把那个收尾工作做好啊，那就在空中乱飞的，看到没有？给它清理干净。防止漏网之鱼。